来继续来讲这个天气真热，敢讲热甲这个青红灯的灯塔，拢拍甲氧气变形去咯。南投民间乡的乡亲发现这个青红灯的灯塔变做波浪的形，落落去的灯塔，佫砸到1/3的青红灯，而且是规条路有5、6座的灯塔拢来变形。工务单的解说讲，这个灯塔拢用10多年啊，风吹日晒。载质老化才会变形。系啊，你多嘛呢？你看嘛。系啊，你多嘛呢？机车骑士停伫路口等红灯、青灯，乃怪怪，灯塔变波浪形，哪样去共款？有诶，阁会甲灯号至少1/3砸掉咧。会影响到恁塞车的人无？哪会会使变形的青灯塔影响民众看灯号，而且变形的阁毋若一座。南投民间乡中南路606巷这条巷啊，都有5、6座变形的灯塔。哦，你讲变形啊？嘿啊，迄伤大啦。伤大哦。哦，迄伤大哦，这大甲一个挡袂住。民众怀疑是天气伤热，灯塔扬起。来问气象站上近的测站伫南投服务区，今日上高温是伫7月20下晡2点31分38度4。另外，对2019年2月开始设站的上高温记录是伫2020年的5月7日下晡2点27分40度3。长期这样风吹日晒，受紫外线影响，其实它有老化、劣化的一个情形。那针对变形比较严重的部分，是因为它上方还有电缆线的一个外力的一个承压，那造成它变形比较严重。工务单讲已经甲央甲上严重的迄个灯塔换掉。工务单一年针对换灯号的预算，干那400万，户字灯无包括条啊，基础灯加上灯塔换新的，都要开大约3万块。所以只要甲灯号挡掉咧，或者是民众反映看袂清楚，都会先换灯塔，避免影响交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